系的大一学生。那我来这里是因为他是 NVIDIA 的演讲，所以我觉得他可以对我的职涯有更好的一种未来的憧憬。这样，我也是一年级生，然后我很喜欢 NVIDIA， 所以我想说来参加这个演讲，很开心今天可以来到这里，谢谢。